为什么我们跟棉花田的合作是这么的密切，是因为我们理念是一样的。因为我们也知道说棉花田客群呢都是小家庭，所以不老吐司当时我们在设计的时候，它的大小在这一两天里面呢就可以把它使用完毕。面包呢太大或太小都会改变它的口感，前前后后也花了大概一两个月的时间测试了好几次，做出来的品质跟我们店是一模一样的。我们的食材的一个把关，棉花田是很严谨的。我们特别从日本找来的纸模，顾客买回去的时候很容易保存，也很容易操作。不论是吃面包或做面包也好，我觉得都是生活。我们希望呢，能够呢带给顾客快乐的生活，如何健康吃，然后又可以得到身心里面一个健康，才是有意义的创新。